薛瑞元还有另外一起让大家也是非常的记得的事情，就是在4月27号，薛瑞元当时有被林益华委员问说，这唾液快筛的事情，他当时是直接说没有唾液快筛的厂商来申请的，想不到两天后，指挥中心就公布了开放唾液快筛，是宣布核准可以进口的。我问了杨明哥，所以我们现在这指挥中心还一直存在，只是说形同降级的原因是什么呢？是不是因为要继续帮陈时中来擦屁股，甚至来担任一个军火库的概念？我们也都知道，在这个陈时中走之前，就赶快丢了一个震撼弹嘛，就恩恩爸的事情，再把手榴弹丢给新北来清理战场啊。当然啦、啊，就是说现在整个指挥中心叫做选情指挥中心，不是防疫指挥中心了。特别是现在，其实我觉得这个苏贞昌院长哦，他最近其实都在讲内心话，打赢这场防疫的选战，防疫选战哦，所以。他内心话连他这个公开致辞都讲成说，这个2点是全国人民在睡午觉的时候，对，我还特别去打听了一下，原来民进党里面都知道苏贞昌有睡午觉的习惯，是睡两点的，不是都是1点左右在睡，他大概是从1点半睡到2点多一点，所以他垃圾时间就对了，所以他在立法院中午那个去总咨询有没有，他那个他们那个行政院的联络人都会请这个立法委员哦，中午不要超过时间，因为苏院长要休息睡觉，所以你就知道苏院长最近哦都在这个诚实豆沙包连发，所以这个我想也许是因为他这个有时候年纪比较大了，他看到这个下午2点，他直接想到是睡午觉的时间，所以就把他讲出来了。讲了这些真心话，我们要听啊，要听，因为这是什么？这就是民进党现在的战略跟战术哦，那就是现在的指挥中心就是在打选战，那打选战要干嘛呢？当然就是要攻击你啊。好，1922我们之前讲过了，花了好几亿外包，结果呢根本没有用，那也就算了。那现在呢，这个指挥中心把这个报告丢出来，而且还强调什么？监察院也来查咯，监察院也来查咯。请问一下，黑心快筛案监察院查了没有？现在已经7月16号，离这个黑心快筛案那个检调去搜索这个大兴满一个多月了，监察院动就是不动了，所以我才说这才是我们最可怕的事情，就是当今天整个国家机器握在民进党的团队里面的时候，你说什么王必胜什么什么小拿杨小三啦、啊、什么这些哦，你知道陈时中去年10月的时候，他讲说给他一个机会，让他的家庭能够和谐，现在不只给机会啊，我还给关注啊，那个你知道去年哦，这个王必胜的太太接受媒体专访来灭火，当时他强调王必胜没有要选举，也不是政务官，不知道为什么这样的事情可以吵十几天，没错，现在就给他当政务官了，你看这个我们的政府多么的这个怎样，有政府会做事，很照顾呢，会做人，会照顾部署，所以其实我听到一个消息啊，是说其实这个陈时中部长常常哦，这个有时候去一些应酬的场合，王必胜确实都会跟在他身边了，所以他确实是陈时中最信任的一个事务官，在这个卫福部里面哦，所以我想他的升任哦，陈时中部长一定在背后推了好几把。那薛瑞元孟成，我觉得孟成他也许本来是希望王必胜接这个部长，但是呢，因为这个就是因为有这些绯闻案哦，他们会说，如果不小心。这个又被拿出来打怎么办？现在选举为重啊，那不然薛瑞元先上，那他就用他的专业好当个次长，然后呢去做这个防疫指挥，这样好不好？好，这样好，就是这样的一个心态。我觉得民进党已经是你知道毫不掩饰的把他们的对一个所谓爱将的爱去展露无遗哦，就是说他完全就是不掩饰，他也不演。然后呢，就是要把王必胜拉到这个他的这个更高的官位。为什么呢？因为在陈时中部长任内，陈时中是我国这个卫福部，在任最长的部长。他在任这么久，做了哪些事情？如果今天来了一个跟他不合的卫福部的部长，不得了，不得了啊！每一份公文给你，我通通给你丢给国民党，还得了吗？所以薛瑞元是他的次长，这个王必胜是他的心腹，两个政务官都要跟他有渊源，会 cover 他，所以这是一个你知道，这是一个铁三角的团队，完全是为了帮陈时中助选，帮陈时中选，不能让选举。你看，如果今天来了一个人不小心有
卫福部里面有一些假设啦，黑心快筛案，有一些关键的公文，陈时中也许他知情，他不报，如果有这样的公文流出去，还得了？就是两个人铁门拉下来了。对啊，没错啊，就好比说当初这个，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每次到了选战，有些政务官去参选，就会被人家拿黑资料去打。对，很多都是这个所谓的政府机构里面的人提供的，所以他们绝对避免这样的事情发生。所以这一次的人事安排基本上就是 cover 陈时中，让陈时中去参选无后顾之忧，因为蓝营一定会狂打陈时中在卫福部里面做的点点滴滴，通通拿出来打。但你只要没有这些关键的文件，你根本打不透。所以我想这一次不只是所谓的护城，他们还要去发动攻击。你说像恩恩案啊，讲真的，如果今天恩恩案指挥中心去把它丢这个报告，你是当事人啊，指挥中心也是这个案子的当事人，这就像是陈明通说林志坚没有抄袭一样，你也是当事人啊，你们凭什么去讲说三道四？我们台湾最悲哀的就是能够去这个是查调查这些政务官官箴的机构，居然沦为一个东厂。沦为一个只会看颜色办案的机构，这是我们台湾现在中华民国政府最悲哀的事情。如果今天监察院看到黑心快筛立刻查，看到这个1922跟恩恩这个案子立刻查，我没有意见。现在就是选择性的办案，我就会觉得很悲哀。因为如果今天都是为了选举，我们国家的价值都可以丢在一边的话，那我真的觉得我们这个国家也没有什么好未来可言的啦。我们的孩子你就告诉你们孩子说，现在第一件事情先加入民进党，加入民进党有好康有党政，有关系就没关系，都会帮你安排。如果今天我们要我们的孩子变成这个样子，我真的就是我只能说我们就只能继续看下去啊。如果你没有关系，你就是等着做个什么贱民阶级。我们就是这样啊，有关系的人论文抄一抄过关，没关系的人你读什么没有人管你啦，你就是想这个位置跟你也没关系的啦，对啦。所以今天如果今天我们的整个政府官箴都要走到这个程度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样跟我们的孩子说，我们要他努力用功，公平正义何在。阳明哥在上礼拜的时候，其实有在我们的粉专里面，在我们的这个节目里面特别爆料，就关于林志坚的粉专到底有多少的小编。但是我现在问兵哥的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是陈时中，随着他选战模式已经打开了之后，哇，每天一报，而且不断的在释出他新的一些帮他助选的这些人选。那在第一时间，我们也都还记得，包含像是这些立委的这个包含竞选总干事是这些吴思瑶啊，然后庄瑞雄啊，那发言人是林楚英以外，在昨天又挤牙膏式又突然多了一个，这叫竞选副主。主委好兼分区总督导，然后这三个人的名单出来的时候，其实又再度就像刚刚我们听到王必胜好一样，让你觉得很诧异了。有一些人是不是是真的是出来吸仇恨值的？我们就一个一个来讲清楚为什么要选他们。我们首先先问兵哥的是何志伟这样的一个身份，我们都知道他的选区其实在士林北投，为什么在这一次要去选常被大家戏称为死小孩的何志伟呢？是因为绿营发现到原本应该要是绿营的铁板的这个选区，好像快要被黄珊珊给掏空了。因为士林北投一直在台北市的选民结构来讲是绿大于蓝，所以如果你连士林北投都输掉，那陈时中来玩个屁就不用玩了。那可是问题是，再来讲，这是何志伟的责任区，因为何志伟是在地的立委。可是如果出现松动的迹象的话，那一定要叫何志伟写投名状来啊，对不对？你这个死小孩，如果不把我顾住的话，你就真的变成死小孩。那何志伟其实把他拉进来，一方面是给他一个名位，另外一方面是就近看管。那基本上我认为高嘉瑜跟何志伟这两个人都是就近看管，因为这两个是就是民进党党内出名的两大死小孩，没事会突然之间讲一些让党不受控的党招架不住的这些话，所以呢就近看管的话就可以让他们注意他们的言行，知道 I'm watching you， 你们这两个死小孩不准给我随便乱讲话。那另外一方面要他们真的去跑在地，因为我说真的，何志伟虽然被民进党很多人骂，可是他在士林北投的实力是非常雄厚的。那同样的，高嘉瑜在内湖南港也是这样子。黄珊珊为什么要去当副市长？就是因为他知道，他如果留在内湖南港的话，他立委永远选不赢高嘉瑜，所以他不如去当副市长，走市长这条路还比较快。
所以我觉得如果高嘉瑜跟何志伟能够被陈时中掌控住的话，对他的选举当然是一大利多。可是问题是这两个死小孩有这么容易控制吗？我看未必见得啊，所以我觉得陈时中恐怕要在他们两个身上下很多功夫哦。特别是昨天有一个讯息，大家没有注意到吗？嗯，林秉枢啊，对，林秉枢突然之间被放出来，哎，是，我觉得这个对高嘉瑜来讲是一个更大的震撼。就是你看，你再不听党的话吧，到时候你就知道你宅戏啊。所以我觉得高嘉瑜最近一定会谨言慎行，不敢随便乱讲话。那林昶佐又不一样，大家觉得很奇怪说，说啊，林昶佐明明去年差点被罢免掉。罢免他的票数比那个反对的高，哎，那为什么你还找一个仇恨值这么高的人来去你的竞选总部？我觉得他是要也是要林昶佐立投名状，也就是要他去，因为如果万华输了，对陈时中来讲绝对是一个重大打击。对，因为那边也是绿营的票仓，所以他要林昶佐奋力的去帮他跑，那也可以就视为他未来加入民进党的一个投名状。所以我觉得这个对陈时中来讲，这几个，所以你想加入，你现在入场券要先过。对，就是你们要先拿战功出来。好，那有的是保留你在党内的地位，有的是作为你进入党的资本。所以我觉得这几个压力恐怕都非常大，特别是林昶佐，因为林昶佐他自己在自己的选区仇恨值这么高，然后呢，当时害万华变成破口两大那个该死的，一个林昶佐，另外一个就是陈时中。所以这两个人结合在一起，我觉得对万华人来讲，那个污名化的印象会特别深刻。所以到时候就看万华人怎么选择。我希望万华人自己知道怎么样捍卫自己的权利。可是斌哥，我问你，为什么他需要这么多层？包含等一下我们还会讲到，今天又释出包含管碧玲在内，还有什么中央决策？哎，选一个市长需要这么多，这算不算也是罕见的？我跟你讲，他们现在因为他们知道仇恨，那个陈时中仇恨值真的很高，所以呢，他们必须要用很华丽的阵容来把它扭转。可是我觉得这个华丽的阵容看起来跟焦糖哥哥当时初选的时候蛮有拼的。焦糖哥哥当时初选的时候，帮他站台是整个北投区最华丽的阵容，结果他输得很难看。那我不知道陈时中会不会直接就是重新复制焦糖哥哥的经验，因为我说的，你光找管妈来当这个选举对策的召集人，我就觉得超好笑了。管妈懂什么选举对策？他现在连选举都不敢了。我讲实在话，所以我真的觉得这个看起来都是要把各派系都抓进来，就表示不管你是旧谢系也好，英系也好，苏系也好，新潮流也好，你们全部都给我过来，全部要对党效忠，表示你支持蔡英文英明睿智的决定，要支持陈时中，要展现一个党内大团结的这样的一个 image。 可是问题是，我觉得那个只是表面功夫而已，真正是怎么样投票出来就知道。嗯，大新闻大八卦，现在要来开 Turbo 拼订阅数了，就靠你们动动手指冲一波，请您一起开启小铃铛，转发多多补课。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咯，水神跟病毒或家中的细菌作用之后，就会还原成水，不会残留，也不会污染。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有儿童、有孕妇都适用。如果您想购买的话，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